6月16日，杨宗纬到香港出席新专辑《初爱》签唱会，现场上百位粉丝聚集，异常火爆。正逢父亲节，杨宗纬也特意学习粤语为歌迷送上父亲节祝福。不仅如此，杨宗纬还和幸运粉丝大玩五连拍，相当可爱。目前杨宗纬在内地儿童选秀节目中担任导师，可是导师间的抢人大战引发争议不断，胡海泉甚至暗讽杨宗纬冷淡，意图借此抢到好学生。不过杨宗纬却平常心，自认节目没黑幕。现在我的节目还好，因为我的节目因为是比较健康的小朋友的节目嘛，所以目前为止都还好。那其他的部分也不会太放在心上，因为有时候节目在进行的过程当中有他自己想要的效果，然后所以我其实面对这些不管是正面的或者是负面的新闻，其实我都是用平常心去看待。担任儿童导师，杨宗纬自曝自己也是个孩子王，又恰逢父亲节，让他也不禁想当爸爸了。日前有媒体报道称 TVB 艺人陈豪与陈英美在法国奉子成婚，双喜临门，杨宗纬听说直言羡慕。其实自己也很想当爸爸。是还好啦，是还好，目前还没有那么催我。对，如果他真的有的话，我其实很觉得好幸福哦，就是可以跟自己爱的人，然后有下一代，然后我希望他可以更幸福更快乐。对，双喜临门的幸福确实很让人羡慕，不过作为受人瞩目的偶像明星，大家还是更希望看到你们先有甜蜜恋情，再有幸福小家庭的，先上车后补票的行为还是能免就免吧。